为了爱情，小奥这些年真是拼了，而蓉蓉却十分后悔，当初自己应该坚持和小奥在一起。可见这些年蓉蓉真的成长了，和一开始的小公举人设完全不同了。宁荣荣先天满魂力9级，12岁前突破了20级，也是被七宝琉璃宗认为100年来有机会把七宝琉璃塔进化成8宝琉璃塔的宗门天才。七宝琉璃塔武魂在实战中的优势不用细说了，大家都懂，但它也存在着缺陷。七宝琉璃塔之所以被称为七宝，不只是因为它有7层，更重要的是这个武魂只能容纳7个魂环。不过因为服用了唐三赠送绮罗郁金香进化为9宝琉璃塔后，这一缺憾自然也就消失了。由于优渥的家庭环境，从小被族中长辈视作掌上明珠，宁荣荣的性格非常的任性。来到史莱克学院后，终于意识到自己是团队中实力最弱的那一个。为了不拖后腿，他开始改变自己。正是因为他的改变，才能使得史莱克7怪这个团队变得融洽团结起来。奥斯卡对宁荣荣的喜欢也从此一发不可收拾。自从5年前小奥得知七宝琉璃宗对直系子弟另一半的要求后，他踏上了追求强大实力的旅程。宁荣荣这5年来也拼命修炼，魂力突破了60级，他的魂技分心控制先后达到了4窍横之心、5窍散之心的境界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善良大方的蓉蓉吗？记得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想法哦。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